家有养宠物吗？我家没有哎。那我可以当你的小宠物哦。坐飞机的时候都喜欢靠窗还是靠走道啊？我喜欢靠走道。我喜欢靠着你。付钱付钱。可爱哦！哎，真的是萌哎，这个可爱的，他的攻击，我跟你讲，萌之后还带这个，对，凶器哦，带刺的，而且双马尾，这不是普通哦，丑到很厉害，这个要看吗？要，不选了吗？不选了，就他了，就他了。哇，你是来等一下？我觉得这样不够狠。嗯，来，导播四个灯都把它打开好。哦。哇哇哇哇哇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再想一下。第一个是那种跳蚤，是不是？会会会，不一样，好不好？选到就不可以再选了。来，请把这三个都关掉，只留装傻。我们从冷静的开始，冷静的开胃菜。QQ 的，好吧。哎呦，这个一点都不冷静。哇，那个指甲这双鞋也是，哎呦，指甲有颜色，黑系的指甲，指甲有油，灰指甲。哎呦，哎，这个是装傻卖萌，对呀，还是装不懂。我跟你讲，到这里我已经被撩到，撩。哎呦，小肉香煎，好，看香煎小肉的部分。我们卖萌了，卖萌了，对啦，对，已经被我撩到了，在堕入了。来，预备，一二三。哇 ，Harris， 您个人撩哥，您觉得您优势在哪里？哦，我的眼睛很像小狗狗。啊，水汪汪的，水汪汪的哦。这个时候马上一审到我旁边来，哇哇，不好意思，面对面直视着他十秒钟就可以开始，你要撩他。你家有养宠物吗？我家没有哎。那我可以当你的小宠物哦。哎，不过他这个真的是可爱，很可爱。好适合讲这种宠物啊！对，我也很喜欢这种可爱的。有中吗？我们家也缺宠物。可以。想不想撩一下我们四个？不是啊，可爱型的。换一招，换一招，对吧？来，强哥说不行了。来。啊！你要干嘛？哎，哎呦，哎呦，干嘛犯什么罪？你现在干我是不是？儿子没有撩到要处罚哦。你偷渡被发现。我现在要逮捕你。什么罪名？因为你窃盗罪，你偷走了我的心。哦耶！你搞错了呀，那个是其他的片。你刚刚演的是什么呀？什么？嫖客。那我们就绑在一起了。好啊。我比较担心的是，你们真的有钥匙吗？你有带钥匙吗？没有哎。他没有带钥匙。哎，你老婆。没有，这老婆来不重要，不重要，你女儿来，这不行哎，对啊，你们要这样靠在一起，不是，钥匙拿出来吧，那应该就那个钥匙，你有钥匙，真的假的？哎，等等，你这样扣着，我跟你讲，你不错哦，你聪明哦，那这样我等下坐哪里？没有，因为他尾牙很多场，这样就你可以跟着去赚钱的。我现在看，我现在关键以为你想要尿尿，你可以尿尿上去。喂，这样坐一起也蛮好的了。他应该是真的没有钥匙，不要钥匙，不用钥匙了。就越扣越爽的钥匙，是这样哦。那就当纪念品了，小哥。那就蒙一场。你是属于可爱的，对不对？那你这种娇柔。柔弱的外表，是不是会让男人很想保护你？是不是？那可以多讲两个。这样子很难聊，很难采访。先问你现在有没有男朋友？现在没有。没有啊？多久了？三年了。啊，这么久？为什么呢？就认识不到男生。认识不到男生？你这么会撩？你这么会撩男生？我们这边这么多男生啊！哎，你喜不喜欢医生这一款？这么多男生。以你第一印象，你会喜欢哪一种类型？应该是立冬。哎呦，为什么？他之前有加我好友，就只是。你喜欢？对啊，就是比较好聊天的，他很健谈。哦，对，我觉得他很友善。那不要很外表无所谓。
他看起来蛮善良的呀。哦，善良哦。嗯、那医生就是太阴沉了哦。我哪有阴沉？跟他在我还不认识他。跟他去就很想去公庙，有没有？什么拜拜？对，不是去祭拜。祭拜。嗯。哎、欸，我最近常看我们节目哦。嗯，对，先选立冬是对的。为什么？因为都没有人选他，你是第一个选他的、啊，对不对？不会啦，所以会做人，会做人都行，嗯、真的，哎，又萌又会做人。你以前的男朋友会很保护你？会啊，会，嗯。那你会撒娇吗？哦，超会，超会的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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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预备，对啊，生气一下就生气一下，baby，干嘛？你平常？嗯，坐飞机的时候都喜欢靠窗还是靠走道啊？我喜欢靠走道。嗯，我喜欢靠着你。哎呀！不甜不甜。怎么办？你怎么怎么办啊？怎么办？怎么跳跳机啊？怎么办？滚滚。好舒服的感觉哦！好，你好，你是这是来干嘛？心情很愉悦。你是三个字吃软饭的。他整个瘫软在那里。不要吃醋。你几岁？今年33。33了，不一样啊！还这样子啊？对啊，这样很好啊。他刚出来，他出来以后，他一直在这边。嗯啊什么？是有过敏。你为什么出门不？绝不带外套跟雨伞哦，那是小心机，因为我在外面我就说我好冷哦 baby， 然后男生就会脱下外套来给我穿，这样你每个都是 baby 是、啊、那或者是你下雨天我就故意不带伞，这样我就会说哎、baby 我没有伞耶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共撑一把小雨伞。那我也没带伞怎么办？来 baby 你躲在我下面那你可能脱外套我们一起这样子披着、哦、对对对，那会冷你说你很冷，宝贝，我现在好冷哦。我跟你讲，那我们就去泡温泉，走吧。我也很有得逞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今天主题是撩哥嘛，嗯，主控权要在你手上。对啊，你刚主控权被康哥抓走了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对不对？我还太浅了。凯文，但是你对医生就是主，我们都是很深入的哦。不是，其实他整个那个型啊，还有他讲话方式啊，不要说是不要啊，很萌，然后不要说男朋友了，任何的朋友看到他都很想要保护他。对对啊，因为可爱型的就是这样，很吃香的。医生，哎，我有外套。不是，你有被人家弄外套弄过？有一次就是也是去看夜景，然后看夜景的时候呢，他那个女生就说她没有带外套，那我就理所当然我就借外套给她。然后就后来他就说，那他穿过我的外套，他不好意思，他要带回家洗，洗完再还给我。结果还给我的时候，我拿起来除了洗干净之外，我拿起来闻，竟然有一股淡淡的奶香味，哎，哦，那是因为他喝了牛奶了，不是，是那种，然后我不好意思跟他说是奶香，我就说，哎，你怎么这个外套有一种 baby 的婴儿的那种 baby 的味道？他是偷偷从坐月子中心跑出来的，我当时有生气，然后我就问他说，你这个味道是怎么来的？这样子。然后他就说没有啊，我的房间跟床都是这个味道的。我后来就说，那我可不可以带几件衣服去你家？你神经病啊，真的记载啊。对啊，真的是记载、啊、就是要公庙那边盖章的，对不对？好不好？那个味道太好闻了，永生难忘。好，接下来他还有一招，谁敢来我们？什么叫做致命香水？哦，我会喷香水，要我们。嗯，你给张立东，立东，来，你给张立东，你怎么让他闻到？怎么样致命？在这边。这边。嗯。哦，不行，真的假的？有没有？真的假的？什么感觉？因为你不能只说不行，什么感觉吗？不是，因为这个靠太近了，然后它那个香是那种淡淡的香，重点是你在闻的时候，你那个视线会不小心飘到不该去的地方，就是锁骨的部分。哎，我跟你讲，既然如此，我们就一计太致命了，一计给医生死。医生，真的有味道哦，我对味道是完全这味道完全招架不住。来，你现在去。想念你的笑，真的假的？想念你的，还有肉味，有味，真的就是烈士。医生，你怎么吸到香灰啊？是香灰。哎，真的很勤劳哎，你搓手的，勤劳是理由，勤劳。哎，回去坐啊。现在你指定因为大哥你来撩他，大哥，嗯、那就鹏哥好了。哇，今天超快，超快，撩，鹏哥很干。哎，怎么第一个就选我，后面就没了？对啊，现在游戏规则要改一下，请撩。我操，这怎么？这容易是曲哥的吧？曲哥的，那怎么？
我的什么？对啊，你可以换了。你要怎么玩？哎，坐，坐，坐，不是坐那边，坐这。喂，不是啊，有什么关系？不行的，哥，没有人坐不行吗？那怎么不行啊？只是坐而已啊，旁边就可以。你要教我啊？他卖艺不卖？目前还没有，目前是零分哦。对对，可以，要不然就这样。哇，这样可以，这样还可以，这样开始了。好香哦。好，现在三十分。什么话？怎么办？道德沦丧。你发什么抖啊？不是，因为我看到鹏哥的那个位置，你是喜欢我还是喜欢他？我看到那个画面，我就。哇，这是这个叫像敏感带被，很厉害啦！他是体香真的很 OK， 厉害啦！你还自嘲，哇，他太夸张技巧，哎，不浪费，这个女生很好。姐姐，我今天可以不做大哥吗？我帮你，帮你服务。冷静，你冷静，你是最快的，我最冷静，对不对？不冷静。丁哥正经，你好像晕船了，是不是？你好像晕船了，你是忍的代表哎。不是，其实他刚刚有一招很正，那个腿翘上来。有，这个就是我刚刚讲的肢体语言，有一点。东哈拉 too much， 走。东哈拉 too much， 不要说太多，说太多。哪一国的语言？你不懂的。中西合并啦。你要浅，重。好 ，OK， 得分，请坐。